Hello， 大家好。8月的手账主题我上周就想好开工了，自己觉得还挺不错。夏天的雨，可我想的是带来凉爽的雨，不是现在这样的。河南同学们一定多保重，沿海地区同学也要多关注台风动态，大家都务必平安健康。先来翻翻看7月步骤，主题是葡萄，都是非常简单的几何图形，不同的紫色画规规整整的圆和长条，银色点出波点。心情打卡是一大串葡萄。最近虽然忙点，状态还是蛮好的，倒也不是有啥特别开心的事儿，平平淡淡就很好了。周计划各种圆条点排列组合，这样妖艳的配色是我不常用的，所以画的图案和面积比较克制。7月就是这样，咱们来做8月setup。我老家是山东的内陆城市，我猜气候和河南类似，都没咋经历过接连好几天的强降雨，因此市政设施缺少相应的准备。我们那儿夏天里常见的大雨就能把马路淹了，骑车想开摩托艇，如果能引起重视，做些改进就好了。咱们的8月主题是夏天的好雨，至少是无伤大雅的那种。我想画的有点生活气息，脑海中浮现了几幅画面。小孩子笑闹着在雨里踩水，有人望着窗外看雨听雨发呆，男男女女撑着伞，街道被各种花色充满，还有青蛙在荷叶下避雨，诸如此类。哎，说到青蛙，不如让这些画面的主角都是小动物好了，指定可爱的紧。封面就是打雨伞穿雨靴的小黄鸭，有点像是穿黄色雨衣的小朋友。形象参考了莎莉，不过莎莉是小鸡，咱这位是小鸭。小鸭哪有那么怕水呢？跳进水坑踢踢踏踏，伞也随意歪到一侧，不好好撑着，是不是很可爱？我自己看了也忍不住要夸的程度。这次主题色是蓝色，雨滴深深浅浅，虚虚实实，其他颜色作为辅助，像是这里小鸭的黄，后面板块里叶片的绿等等。用的笔大家是不是都认识了？霹雳马的24色油性彩铅。彩铅使用小心得可以看5月的那期 Plan with me。这次的画面应该和英文字母也很搭，但几个月没出中文手账，着实有些手痒。是的，这又是一期全中文的排版。我在字体网站上找到一套好可爱的，叫 AAO 懒石，笔画上窄下宽，有点像雨滴的感觉，很适合了，以此作为参考写了本期的标题。现在这页左侧还是我的频道内容发布计划表，右边阅历的部分我在几个方案之间犹犹豫豫，最后决定有趣一些，画窗外的雨，外侧2圈方形就是窗框。小动物集合怎么能少了我家一狗呢？小狗不宜淋雨，在室内的窗前托腮出神好了，认真想想早饭吃什么，午饭吃什么，晚饭吃什么。同样是雨，世界不同，给人的感觉很不一样。比如深秋的雨就会让人想要捧杯热饮，裹着毯子看书。为了表明这是夏天，我在窗外画了一大片叶子，雨打芭蕉的概念。芭蕉有了，雨搁哪儿呢？在日期数字上用彩铅画水滴形状就是了。怎么样，这个想法不错吧？只是我把雨滴画的略大，有那么点冰雹的感觉了，前车之鉴，大家画小些啊。整体比较空，于是在左上角加了吊扇，挺凉快的，就没开它。接下来是心情记录。讲到雨，伞是重要元素。我在网上搜参考图片时看到了一些俯视图，就是路人撑着伞在走，从天空往下看，一把把伞近似圆形的样子。眼睛一亮，这用来填色记录心情也太合适了吧，还可以发挥一下想象力，伞下都有哪些动物呢？暗自得意着画好之后，发现比起雨伞，这些六边形实在更像秋葵。先强撑着继续设置习惯打卡吧。非常简单的排版，每个习惯一个小日历，完成的日子图圆。小标题用蓝色标出，大标题周围画些雨点。好的，撑不住了，快来补救心情记录。我从本子后面裁了一张空白纸来重写。画草稿时用铅笔错落画出6个圆，直径都是4厘米。吸取六边形像秋葵的教训，把每个圆8等分。有了圆和等分线，再来画伞就很简单了。其中4把伞共有32个小三角，标上31天的日期数字，多余一块空白。每天用不同的蓝色填色记录大概的心情状态。剩余2把伞自由发挥，填上自己喜欢的花色就好。我想画把带图案的，果然整得不咋好看，所以全部涂实了。红伞就蛮好的。另外一把画了有白边的小黄伞，再加上雨滴们，完成。
接下来用点点胶把这页纸小心贴进本子里，盖住原来的心情记录。咋样？这新一版好看多了吧？我好像之前没在 Plan with Me 里面进行过如此大面积的翻车补救动作，大概是之前出的补救大法视频给了我自己勇气，蛮好。来到今天最后的页面，第一周的周计划，靠左写周1、2、3，靠右是周4到周日以及当周代办，左下角空出来画画。一只荷叶下，青蛙安静躲雨，大眼睛望向天空。给叶片和青蛙涂上深浅不同的绿色，荷叶上有点点空白，是水珠。再画上雨点，泛起涟漪，溅起水花。这一页是不是也很可爱？而且很好画，还不速速动起笔来。期待大家的返图，其中的小动物也可以换成你自己喜欢的，各平台 PO to add 我或是私信都可以。还有更多下雨相关的画面会在下期视频，也就是后面几周的周计划中出现，敬请期待。喜欢别忘那啥，感谢观看，欢迎留言交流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。